我看到那个无人机前方不断的有蜜蜂，现在发现我的无人机降下来了，可能今天就得是打120我才能回去了。在神秘的喜马拉雅山区，出产一种稀少且昂贵的食物，在以前专供尼泊尔王室食用，后来市面上卖到了2万多人民币1公斤，而如今却几乎在市场上绝迹。它就是喜马拉雅盐蜜。为了了解到喜马拉雅盐蜜的更多情况，我踏上了这次的探秘之旅。没想到这次的行程却差点把我送进了医院。好心带我的那个村民啊，已经走到那前面去了，应该算是走在一片河谷之中了。这样的路如果没有人带的话，根本就是找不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喜马拉雅山脉的拦路的一个山脚下，空气感觉非常的湿润啊。身后呢有一条河谷，雪山融水啊都汇集到这边，这边的植被非常的茂密。一会儿路的前面啊就是一片山崖，山崖上呢就有这个喜马拉雅盐蜜。现在我前面的这一处山崖上的一个崖壁上，就有很多黑乎乎的一个块状物啊，其实它们就是喜马拉雅盐蜜。我现在用手机把焦距放到最大啊，现在看上去画质非常的不清晰。现在雨越下越大，为了避免待会儿彻底的天黑了看不见啊，只能冒雨起飞，把无人机先升上去看一下那个崖壁上的那个蜂蜜的一个情况。喜马拉雅黑蜂，世界上体型最大的蜜蜂，习惯于在崖壁上筑巢。它们贡献出的喜马拉雅芽蜜，药用价值和营养价值都比普通蜂蜜要高，价格不菲。所以悬崖采蜜这一工作，即使非常危险，也一直被当地人传承了下来。这种大个头的蜜蜂并非善类，脾气暴躁，生性好斗。无人机刚刚试图接近蜂巢，就遭受到了一群蜜蜂敢死队的围攻。隔着镜头我都能感受到他们的凶猛。正当我默默感叹无人机这一伟大发明时，我完全没有意识到危险正在慢慢靠近。无人机降落后，我准备伸手去擦拭机身上的雨水，突然发现一只喜马拉雅黑蜂附着在机身上，毫无防备间，它朝我飞了过来。哇，刚才超级惊险！我正在拍摄那个刚刚降落下来的无人机上的那个蜜蜂啊，它就从我无人机上面一下子就升起来，追着打转啊！就是这一只，感觉他们的报复心应该也挺强的啊。刚才看到我的无人机上去侵占了它的领地，然后一直跟着无人机下来了。如果没有及时的把它摆脱，然后可能就在这里中毒了。这个蜜蜂的毒性非常的强，它产生的这种喜马拉雅芽蜜，因为也具有轻微的毒素，所以说人吃了之后呢，会有轻微的那种像幻觉一样啊。这个尼泊尔的喜马拉雅盐蜜被称为世界上最昂贵的蜂蜜，点燃一些植物啊，然后能够燃起一些烟，能够驱散上面的那个蜜蜂，让蜜蜂暂时的离开蜂巢，他们就会抓紧这一个窗口时间，赶紧的去采集那个蜂蜜，因为那个蜜蜂适应了这个烟味了之后呢，一段时间之后它们就会回来。如果说被那些蜜蜂们追击了，是非常危险的，因为这个攻击性也是非常强。所以刚才我的无人机下来的时候，无人机上面附着了一个黑蜂啊，我奋力把它给甩脱了，不然的话我可能今天就得是打120我才能回去了。我在这个山脚下呢，看到了有一个养鱼场啊，就是用这个喜马拉雅山上流下来的河水来养鱼的一个渔场。他们因为就生活在这个山脚下，我打算去向他们打听一下这边这个喜马拉雅盐蜜的采蜜人的一些情况。Hello， 哇，这里的狗子好凶啊！I'm a YouTuber. We want to take some video about the honey. You know honey? Yeah. Your hometown is here. Yeah. Do you see somebody climb the mountain and Yeah, you see. I told you before. Nobody coming here. Yeah. Or take up the honey because of society. It's too much expensive. Somebody wants to collect the honey. They should hire someone to security. Yeah. Bee in the mountain is very dangerous. The bee. Yeah. Have ever eaten the bee? Yeah. If I eat a lot. Yeah. I like. Oh, like drunk. Yeah. Oh. 这个工作可能真的是慢慢的被这个时代给淘汰了，可能会这个技术的这个老一辈的人真的是慢慢的越来越少了，年轻人也不会这个。无人机刚刚飞上去，看到悬崖边有很多大块的蜂蜜。如果按照往常，现在就是这个采摘的季节，每天都应该有人来采，但是现在呢，那个蜂蜜都在悬崖上。
眼看着这次的探秘之旅将以一无所获告终，这时我看到不远处的山头上坐落着一个小村子，也许在那里能找到最后的采蜜人。于是我又跋山涉水，前往前方如同世外桃源般的小村庄。来到这个山清水秀的小村子，竟隐约有种久违的熟悉感。Show you a picture. Yeah, mountain. 在这里手机没有信号，阿姨听不懂英语，我俩依旧进行了跨越语种的深度交流。她认真研究着我手机里的照片，试图通过肢体语言以及点头等动作，告诉我关于喜马拉雅雅密的前世与今生。阿姨不会说英语啊，然后一直在给我点头，沟通不了。这个村子里面的房子非常有特色，每家都是像我身后这样的，用这种非常规整的这种页岩啊、石头垒起来的房子啊，然后房子的窗户都是又高又小，看上去呢远看有一些那种藏式风格的感觉。Hi. Do you know who can collect the honey in your village? Honey, no. It's a very old traditional, right? Yeah. Yeah. So now in your village, nobody climb the. Nobody. Nobody. It's dangerous. Dangerous. 终于在村子里得到了否定的回答，也宣告了探秘之旅除了与喜马拉雅大黑蜂擦身而过，并且大战300回合之外，一无所获。这一古老而危险的工作，在今时今日终究宣告终结。当人类不需要付出巨大的代价向大自然索取时，意味着这一习俗的消亡正是属于这个时代的好消息。